西瓜制糖为什么不行？曾经有位著名瓜农说过这么一句话：是大棚的瓜，你嫌贵，我还嫌贵。在2018年，全球的糖产量达到了1.79亿吨，其中蔗糖就占了1.39亿吨。那很多小可爱就有个疑惑了：咱们国家西瓜那么多，为啥不用西瓜制糖呢？除了华强会来批瓜以外啊，其实这事儿还真有点说法。像一般的大型西瓜，亩产量在7000到10000斤左右，单从产量上来看，那制糖是完全没问题。像印度有些地区，甚至有专门的小作坊来生产西瓜糖。但你制着玩玩还行，这事儿你想做成产业，那就有点离谱。首先，从口感就能感觉到，西瓜的甜味主要来自于果糖和葡萄糖，那是一种清甜。而跟蔗糖相比，这种糖分不适合提炼和保存，就算你不信邪花大力气提炼出来，口感也不会比蔗糖更好。而糖分还只是一小部分，作为一个产业而言，最主要的还是性价比。一位良好市民曾说过这么一句话：对瓜的时候肯定要啊。确实啊，和甘蔗不同的是，西瓜属于是夏天的王牌水果，在行情好的时候，一斤西瓜可以卖到2块钱。要知道西瓜的含糖量也就是10%左右，即使不算成本，一斤糖得用10斤西瓜，市场价20块钱。而目前白糖的价格是多少呢？根据官方统计啊，大概是6到7块钱一斤。这么一算就会发现很迷惑，如果用西瓜制糖等于你用20块钱的东西去生产一个几块钱的产品，这得是多想不开才去干这事儿。更何况甘蔗是硬邦邦的，你怎么糟蹋都行，但西瓜可不是，你碰一下就碎了，这运输成本就不是一个等级，再加上保存挑籽这些问题，可以说啊，你要用西瓜制糖，那你真成瓜皮了。更多科技故事，关注科技周周讲故事。